那我们现在继续下一场，这一台是主任对战 BJ 双方的三大主。主任现在好像也是练上了东丈啊，闪电踢一下逆向过顶，但是被克里斯又直接连上，连到板边接下踩，下踩接后抓，现在再给他进行一套奥比杀技，一阵狂推，快速闪现到背后，东丈闪电踢中了踢，飞起走一下，一个死亡龙卷风又来了，感觉 BJ 面对那个八神院的三大主力非常有办法呀，好像面对这种非主流的主力的话是没有什么好办法呀，所以说套路他对这个套路不是很深，了解的不是很深。下面进行到下一波，下一场来看 BJ 的 King 再次登场，闪亮登场，哎，中脚踢开，滑步闪电踢，中落踢飞起闪电踢，再接一下，哎，下盘进入跳中腿，看下盘再次偷到，继续中落踢飞起死亡龙卷风怼一下，啊，东丈再次找到一个 很强的一个自信心呢。来看下盘一点中脚没有踢到，中落踢还是被打 ，King 上去就是一阵中脚，哎，东丈闪电踢再次拿下，这是要穿三的节奏吗？这一局？这么个打法 BJ 很快就要哭了，今天 BJ 难道说没有手感吗？下面来看他的莉安娜，哎，跳中腿进攻后撤，现在莉安娜是个暴气状态啊，中落踢闪电踢怼到板边下盘再压跳台地，跳台地也是跳台地进攻，哎，小跳一下，我们来看跳台地连到板边，现在东丈是，哎，还是中了个超必杀，完了，中了个超必杀之后半月斩，半月斩两次还剩一点血，然后再来一个十二连之后一个直跳，看莉安娜，哎，一个跳台地直接结束了，双方来到下一场，下一场我们来看克里斯出场，主任的这个克里斯看能不能稳一下，这个莉安娜确实很让人头疼，特别是暴气以后抓住人，你看一个抓住直接上超必杀炸一下，哎，炸到之后手到半月斩，一套连断十个血，相当的轻松啊，哎，没有使用必杀呀，莉安娜是想省气呢还是失误了呢，不知道什么原因啊，反正赢了就好，赢了就好。下面又进行到第五场，哎，第五场看主任的八神现身，哎，八神首先小跳跳地重手掏起来一个葵花抓爪结，但是被反杀，莉安娜继续小跳一下一把抓住怼过去继续连击啊，八神今天手感非常好，但是开场就被炸了，哎，炸到之后继续一个小跳连招跳地没有连上，难道说真的是像大家说的那样，这个莉安就是为了给莉安娜留气前面给两个角色啊，葵花一点超必杀打空，莉安娜直接一个手刀结束，点个关注再走呗，谢谢大家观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